他当舔狗3年，替他挡刀，净身出户，他却搂着白月光骂他是狗。芒果过敏濒死，他转头就出轨对象，签字离婚那天，他笑了。江雪柔，你的深情我不稀罕了。爸，我想好了，我要和雪柔离婚。宋林这话一出，对面沉默良久，才问：小林啊，真没有缓和的余地了吗？小雪是任性了点，需要你多包容，可婚姻不是儿戏，要不然你们再处处看。当初约定的3年之期已经要到了，宋林的声音平静却很坚定。他因为家里破产，爸妈跳楼身亡，被市郊的江家收养，多年来心存感激，所以在江父提出让他和江雪柔结婚，用婚姻约束住他，别让他做傻事的时候，他毫不犹豫地同意了。他承认自己对江雪柔是有感情的，可强扭来的婚姻苦涩的要命，捂不热的人和心他也不想要了。江雪柔在大学时喜欢上一个叫沈继川的男生，对他展开热烈追求，不仅包圆了他大学时所有的开销，还不停买各种奢侈品哄他开心，甚至不惜花费重金举办了一场烟花秀，只为买他一笑。只可惜沈继川太高傲了，无论江雪柔花多少钱都砸不动他的心。后来沈继川酒后和人起了冲突，失手伤了人，被判了3年，这还是江雪柔花了大钱四处打点下来的结果。沈继川入狱后，江雪柔还是不愿意放弃，发誓要等沈继川出狱。江父怎么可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女儿和一个坐过牢的人结婚？思来想去，江父找到宋林，帮伯父一个忙，和小雪结婚，帮他忘了沈继川，为期3年，不管3年后结果如何，就当你欠江家的恩情全部还完。宋林会答应，不仅仅是为了报恩，更重要的是他喜欢江雪柔。他从12岁来到江家，和江雪柔一块长大，他积极地带她融进他的圈子，也会在别人拿他死去的爸妈开玩笑时怒斥对方，积极维护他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，宋林喜欢上他爱笑爱闹的性格，也会因为他的每一次靠近而心动。江雪柔是年少时照射进他生命里的一束光。这些年，宋林拼了命地对江雪柔好，他不懂商业，他便用心经营扩大江氏，让他稳坐高位，甘愿做他背后的人。可在外界看来，宋林只是一只寄养在江家的舔狗，做再多都只是对江家家产图谋不轨罢了。宋林不在乎外界的声音，他的眼里只有江雪柔，想着总有一天能打动他。可是沈继川出狱那一天，他才发现自己错得离谱。昨天，江雪柔替沈继川举办了一个派对庆祝他出狱，正好就在宋林谈生意的包厢隔壁。宋林路过门口时，门没关紧，他听到了里面的人起哄江雪柔和沈继川接吻的声音。继川，小雪可是等了你3年，现在终于见面，你还傻愣着干什么？赶紧亲一个！对呀，亲一个，亲一个！沈继川在起哄声中有些不好意思地看向江雪柔，这不好吧？雪柔现在都是有老公的人了，我这样做不就越界了？话落，江雪柔不屑地嗤笑道：宋林只是我身边养的一条狗而已，算什么老公？我说往东，他绝对不敢往西，你怕他干什么？没了我们江家，他什么也不是。宋林脚步一顿，心脏有种被撕裂开的痛，他抬头顺着那条缝看进去，江雪柔已经主动勾住沈继川的脖子吻了上去，心脏像是扯开一个大洞，鲜血直流，垂在身侧的手攥紧成拳。但宋林表面却很平静，在生意场上混的这些年，他早就练就喜怒不形于色的本领。他冷静地推开门，打断了2人的亲吻，看着坐在沙发中央的江雪柔说：已经快12点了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包厢里热闹，因为宋林的突然到来而冷却下来，没人敢说话。江雪柔脸上闪过一抹心虚，随即想到什么，当着众人的面冷声讽刺：宋林，你是不是忘了你的身份？你有什么资格管我？宋林强压着情绪，一字一句道：我是你老公，自然有资格管你，跟我回家。他大步上前，抓着江雪柔的手，想把她强行带走。他没办法做到看着江雪柔和另一个男人接吻而无动于衷，没有当场情绪失控，已经是他最大的忍耐限度了。沈继川眼疾手快地抓住江雪柔，另一只手放在宋林面前和他对峙。小雪说她还不想回去，她又不是小孩子，你管这么严格不太好吧？宋林冷冷瞥了他一眼，雪柔是我的老婆，什么时候轮到你来对我指手画脚了？让开！宋林看见那张虚伪的脸就觉得心烦，直接伸手把人推开。他手掌刚碰到对方的衣服，沈继川突然往后重重摔了下去。宋林愣了一下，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江雪柔用力推开。他脚下不稳，快摔倒的时候，下意识撑住了旁边的桌子，手掌却刚好按在桌上的水果刀叉上，锋利的刀面划破手掌，瞬间鲜血直流。宋林只感觉手掌一片刺痛，但更痛的是胸口的某个位置。江雪柔只顾着关心沈继川，他把人扶起来，紧张道：继川，你没事吧？沈继川摇了摇头：我没事，你别担心。他看了一眼宋林，假惺惺道：宋林也不是故意的，你别怪他。江雪柔怎么可能不担心？他可是自己挂在心尖上。他气愤不已，厉声骂起宋林：你是不是有病？推他干什么？继川要是有个3长2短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宋林将手掌的伤口摊开在江雪柔面前，伤口有点深，鲜血顺着手掌滴落在桌面上。他自嘲一笑，问：那我呢？他要是有个3长2短，江雪柔会为他掉一滴眼泪吗？江雪柔这才意识到是自己害宋林受伤的，神情有些不自然，但很快又理直气壮地说：不就是一个小伤口吗？你皮糙肉厚的，怎么能跟季川比？他把宋林推到一边，命令道：你就坐在这等我，等我什么时候玩尽兴了，就跟你回去。说完，他转身又回到了沈继川身边。宋林像被人随意抛弃在一边的玩偶一般，无人在意。他低头看了一眼手掌，自嘲地笑了起来，果然还是他太
太自信了，以为自己做得够多，江雪柔的眼里就会有他。3年之期已经到了，他还是没能完成江父交给他的任务。宋林叫服务员送了止血绷带过来，他给自己处理好伤口后，就坐在那儿看着江雪柔和沈继川。他脸上没什么表情，却在心里暗暗下了决定，他要离婚。既然江雪柔还是忘不掉沈继川，那他愿望成全他们，也放过自己。他有些累了，坚持不下去了。这些年，他为江雪柔付出的不单单是精力，还差点赔上了一条命。刚结婚那年，江雪柔被人绑架，他为了保护她，差点被人废掉一双腿。他把江雪柔护在身下，被打成了重伤，在医院躺了3个月。为了让江雪柔放心，自己不是贪图江家的家产，他提前签了婚前财产协议，如果离婚，他净身出户。他还把每个月的工资都上交给江雪柔，他想要什么，他全都无条件答应。宋林以为这样就能真心换真心，可换来的却是对方更加肆无忌惮的践踏。江雪柔把他的尊严踩在脚下的时间够长了，他决定重新把那些东西都捡回来。派对持续到了半夜2点，江雪柔才一脸醉意的走到宋林面前，不耐烦道：“你还坐着干什么？走啊！”宋林压下情绪，把他扶到车上，开车带他回家。刚到家，江雪柔就吐了宋林一身，外套上沾满了那些污秽物。他忍着恶心，把人放在沙发上，直接把外套丢进垃圾桶里，再扶着江雪柔回房间洗澡。一番折腾后，终于把人收拾干净。宋林把人扶上床，给江雪柔盖被子的时候，女人突然伸手勾住他的脖子，把他拉向自己。宋林呼吸一滞，看着他迷迷糊糊睁开眼睛，盯着自己看了半天。就在他压制不住心动的时候，江雪柔突然拍了拍他的脸颊，一脸厌恶：“你知道吗？我最讨厌你这副心里深沉的模样，搞得像全世界都欠你一样，恶心死了。”宋林浑身僵住，刚冒出来的心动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他像被人迎面泼了一盆冷水，错愕又狼狈不堪。他抿了抿唇，心凉了个到底。替江雪柔盖好被子，宋林没再留恋，转身去客房睡觉。虽说有3年之约在身，可宋林一开始就是奔着能和江雪柔过一辈子去的。可惜造化弄人，江父重重叹了一口气，把宋林的思绪拉回来。你对小雪的好我都看在眼里，说到底是我们江家亏欠了你。既然你意已决，那我尊重你的选择。谢谢爸。宋林刚挂断电话，江雪柔就揉着脑袋下楼，睡眼惺忪地问：“你在跟谁打电话呢？”宋林收起手机，语气有些敷衍：“没谁，一个合作伙伴而已。”江雪柔看了他一眼，没再多问，毕竟生意上的事情他一向不感兴趣，也懒得过问。宋林拿出昨晚连夜拟定好的离婚协议，递给江雪柔：“这个需要你签一下字。”他话还没说完，江雪柔直接把文件抽走，翻到最后一页签名处，不耐烦地朝他伸手：“笔。”宋林愣了一下，把笔递给他，只见江雪柔毫不犹豫地在上面签下自己的名字，然后把东西一块塞进他怀里。宋林忍不住道：“你不先看看里面的内容？”江雪柔一脸奇怪地看他：“公司的事情一向不是你做主吗？我又看不懂，看这种东西纯属浪费时间。”虽然宋林现在是江氏的总裁，但很多重要的事情还是需要经过江雪柔的手，只有他签了字，合同才能生效。看来他并没有看到上面的离婚协议几个大字，只把这份文件当成平常的工作文件了。宋林觉得自己有必要跟他解释清楚，免得日后拉扯不清。这不是公司的文件，是离。江雪柔懒懒地打了个哈欠，再一次打断他的话，语气不耐：“行了行了，这些事情你自己拿主意就行，别烦我。”说完，他转身朝洗手间走去，一边走一边拿出手机给沈继川发语音消息：“继川，你怎么醒这么早？昨晚你睡得好吗？昨天你喝了不少酒，今天起床会不会头疼？要不要我给你送点醒酒汤过去？”江雪柔跟沈继川说话的语气温柔到能掐出水来，跟刚才不耐烦的样子简直判若两人。宋林沉默地攥紧了手里的离婚协议，打消了想解释清楚的想法。反正江雪柔已经签了字，这份文件已经生效了，他知不知道也没有那么重要了。只要过了1个月的离婚冷静期，他们就再也没有关系了。宋林收好文件，径直去厨房做早餐，但他只做了自己的，没准备江雪柔的那一份。江雪柔洗漱完，照例坐在自己平常的位置。她昨天喝太多酒了，这会儿头昏欲裂的，只想先喝一碗醒酒汤缓缓。以往他喝醉酒，宋林都会准备好醒酒汤和一桌子合他胃口的清淡小菜，可现在餐桌上空荡荡，什么都没有。江雪柔皱着眉，不高兴地问：“早饭呢？什么都没有，你让我吃什么？”宋林吃完最后一口，把自己面前的盘子收了，看了他一眼，语气不同以往，甚至说得上冷淡：“昨晚忙着照顾你，晚睡早起，没精力做。”那总不能叫我饿肚子吧？冰箱里有面包，你饿了就凑合吃吧。宋林回应得很敷衍，穿好外套就准备出门。江雪柔从没见过这样的宋林，陌生的像另一个人。他下意识想发脾气，又后知后觉回想起昨天的事情，他表情一僵，昨晚他确实做得过分了点，难怪宋林今天敢甩脸色给他看。算了，就原谅他今天这一次。他到了嘴边的话又咽了下去，一把拉住准备出门的宋林，伸出手：“我的礼物呢？今天可是我的生日，你没忘吧？”宋林沉默了2秒，说：“我没准备。”以往宋林都会提前2个月给江雪柔准备生日礼物，给她弄各种惊喜，但今年什么都没有。其实他买好的礼物就放在房间里，但是他不想送，既然决定要离开，就断得干脆点。江雪柔再也忍不住了，怒火中烧道：“我生日这么重要的事情你都能忘，你故意的吧？宋林，你耍脾气也要有个度，我能忍你一次，不代表每次都能忍你。你别忘了，你是靠着
着我家才能活到现在，要不然你就是个笑话，哪里还能像现在这样西装革履、人模人样的在高级办公楼里出入？江雪柔说的像施舍一样高高在上的姿态，让宋林有些不适。既然都说到这了，那干脆把离婚的事情也说了吧，也省得再耽误双方的时间。宋林正想开口，门铃却响了，可是门铃里显示的是沈继川的脸。一看到沈继川，江雪柔也顾不上跟他争吵了，立马跑过去开门。宋林看着他雀跃的步伐，喉间化开一抹苦涩。门一开，沈继川就提起手中的蛋糕，笑道：“小雪，我来给你过生日，这是我亲手做的蛋糕。”江雪柔一脸感动地抱住他：“继川，你真好，只有你记得我的生日，不像某人。”他若有所指地看了一眼旁边的宋林，宋林装作没看到他们的亲密举动，准备换鞋。沈继川突然叫住他：“宋林，你要去哪？留下来一起给小雪过生日吧。”他语气一顿，带着几分绿茶味：“还是说你不想看见我，所以想出门躲我？对不起，我应该打个招呼再过来的。”宋林冷嗤了一声：“你想多了，你还不值得我专门出门一趟，你在我这里没那么重要。”沈继川好不容易来一趟，他大方点给他们腾位，好让他们过二人世界。他说完，沈继川脸色一变，江雪柔却看不下去了，立马维护起沈继川：“宋林，你会不会好好说话？继川好心邀请你，你非要这么尖酸刻薄吗？”他直接抢过宋林手里的车钥匙，强硬道：“留下来，吃完蛋糕再走。”不给宋林拒绝的机会，江雪柔直接把人拉到沙发上坐下。宋林皱了皱眉头，但还是忍了。沈继川打开蛋糕，腼腆一笑：“我第一次做蛋糕，可能做的不是很好吃。”江雪柔捧场道：“你第一次能做成这样已经很棒了，看着好好吃啊！我从没见过这么可爱的蛋糕，快点蜡烛，我要许愿。”宋林看着江雪柔一脸激动的样子，只觉得讽刺。以前江雪柔每年过生日的蛋糕都是他亲手做的，那些蛋糕比沈继川手里这个好看1000倍，可他从没在他脸上看见这样惊喜的表情。他终于明白了，原来爱和不爱区别这么大。沈继川给江雪柔唱起生日歌，宋林被迫敷衍的应和了2句。江雪柔切完蛋糕，把其中一份推给他，宋林看了一眼却没有接。沈继川看了他一眼，又开始作妖：“宋林，你怎么不吃？是我做的蛋糕，看起来太没食欲吗？”宋林指了指上面的黄色果酱，冷淡道：“我对芒果过敏，吃不了。”沈继川一脸失望：“这样啊，那真是太可惜了。”江雪柔看不得他失望的模样，看着宋林冷声讽刺道：“你矫情什么？不就是一点芒果酱吗？吃了又不会死人，这可是继川亲手做的，你就这样浪费别人的一片心意，没给我准备礼物就算了，连吃个蛋糕也这么扫兴。宋林，你故意的吧？我不管，你今天必须把这块蛋糕吃了。”这几句话听得宋林一阵心凉。以前江雪柔会因为别人递芒果制品给他而生气，对那些人发脾气，说他吃不了芒果，他们是要害死人吗？现在为了沈继川，却跟他说吃了又不会死。爱情的力量还真是伟大，短短几年时间就能把人变得面目全非。宋林看江雪柔的眼神明显冷了下来，不死心的又问了一遍：“你确定要我吃？”江雪柔不耐烦道：“真啰嗦。”他直接咬了一大块蛋糕，直接往宋林嘴里塞。他塞过来的时候，宋林没有躲，奶油的甜腻在舌尖化开，他却觉得这是他吃过最苦的东西。江雪柔看着宋林咽下去说：“你看，这不是没事吗？”话音刚落，宋林的脸就涨红了起来，他捂着自己的脖子，张开嘴大口又急促的呼吸起来。江雪柔愣住了，有些担心：“宋林，你没事吧？”宋林感觉喉咙像火烧一样，难受的说不出话来。他想让江雪柔帮他拿过敏药，却听见沈继川轻笑了一声：“宋林，你装的太像了，差点把我们都骗过去了。过敏发作不是这个样子的，顶多起红疹而已，你这也太夸张了。”话落，江雪柔也冷静了下来。其实她从没见过宋林过敏的样子，而且现在距离宋林吃下蛋糕不过短短10几秒的时间而已，他就一副要死了的样子，想想确实太假了。江雪柔皱起眉头，一把甩开宋林求救的手，厌恶道：“你太过分了，这样骗我有意思吗？”江雪柔带着沈继川毫不犹豫地离开了，丢下了快要窒息的宋林。他一度快晕厥过去，又强撑着爬上楼，走进房间的时候已经没有力气了，重重摔倒在地，眼前的景象也开始模糊起来。他艰难地撑起身体，从床头柜里拿出过敏药，干咽下去后，用最后一丝力气给自己叫了个救护车。救护车到的时候，宋林已经晕过去了，再醒来的时候，人已经在医院了。他望着纯白的天花板，苦笑了一声，还好他自救及时，要不然这条命恐怕捡不回来了。从阎王殿走过一趟之后，宋林更坚定了自己要离开的决心。江雪柔可以不爱他，但不能这么糟践他。宋林在医院住了1个星期，江雪柔一次都没来看望过，连一通关心的电话都没有。也是，他现在应该在某个地方和沈继川卿卿我我，哪有时间搭理他？这个想法刚闪过，手机就响了起来，是江雪柔的电话。宋林愣了一下，犹豫片刻，最后还是接了。电话一接通，江雪柔还是那副颐指气使的语气：“你人呢？怎么不在家？我想吃你做的红烧鲫鱼和糖醋排骨了，你快回家做，我今晚就要吃。”宋林还以为他是发现自己不见了，良心发现来关心一下自己，没想到果然他就不该抱有任何希望。宋林平静道：“江雪柔，我吃了蛋糕，差点死了，你要说的就只有这些？”江雪柔疑惑道：“什么意思？你不是装的？”我没那么无聊。宋林直接把就诊记录和蛋糕的检查报告发了过去，里面显示芒果果酱含量极高，这对芒果过敏的人无疑是致命的。电话那头沉默了许久，江雪柔才不自然地说了一句：“那你现在不是没死吗？再说了，季川又不是故意的，你就别小肚鸡肠的，一直揪着这件事不放了。”宋林好像听到了身体里有什么东西碎裂的声音，但他懒得去确认了。他闭上眼睛，沉声
声道：“江雪柔，我们离婚吧。”离婚？你开什么玩笑？江雪柔压根就没把他说的话当真。宋林，你做也要有个度，我没那么多耐心陪你玩。宋林听不下去了，直接挂了电话。他知道江雪柔还在等他回去当舔狗，继续对他好，因为大家都默认他宋林离不开江家，离不开江雪柔。可这回他们都错了，他是真的不伺候了。从今往后，他只为自己而活。宋林又在医院住了2天，在医生确定他身体恢复正常后，才同意他出院。出院后，宋林回家把属于自己的东西都收拾了一遍，把那些东西都捐了出去。整理过一遍之后，宋林基本就不剩多少东西了。他洗完澡准备休息时，江雪柔又踩着不稳的步伐，醉醺醺的进了门。看到在床上看书的宋林时，突然得意的笑起来。他走到宋林面前，伸手拍了拍他的脸颊。我就知道你会先服软，你看这回又是我赢了吧？宋林拉开他的手，冷漠道：“你喝醉了，去洗澡睡觉吧。”江雪柔一把抽走他手上的书，不高兴道：“那你还不赶紧去给我放洗澡水，记得多放点精油，待会进来帮我按摩。”说完，他已经开始脱衣服了，却看见宋林还坐在床上无动于衷。他皱起眉头：“你还愣着干什么呢？”宋林举起前几天在包厢里被刀叉划伤的手掌，上面还缠着绷带，手受伤了，碰不了水，你自己解决吧。他没有伺候江雪柔的义务，他放低姿态太久了，江雪柔甚至把他当佣人来对待了。江雪柔盯着他看了几秒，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走上前，手指勾起宋林的下巴，让他仰视自己。他放柔了语气，有几分服软的意思。好了，那天强迫你吃芒果是我不对，我以为你只是轻微过敏，哪想到会这么严重。毕竟他只是知道宋林对芒果过敏，却从没有看过他真正过敏的样子，所以也就没当一回事。说这话的时候，江雪柔眼里闪过一抹心虚，但很快又恢复那副理直气壮的样子。我做错了，我认了，但那也是你先在季川面前不给我面子，我一时气不过才那样的，所以你以后不要轻易惹我生气了，好吗？江雪柔摸了摸宋林的下巴，跟逗小狗一样。宋林眉头微蹙，直接拿开他的手，冷冷道：“所以只要惹你生气，我就没有好下场，是吗？”哎呀，我都道歉了，你怎么还揪着不放呢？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斤斤计较了？这话听得宋林想笑，他差点丢了一条命。江雪柔却打算用几句道歉把他糊弄过去，到头来还说他斤斤计较。到底是什么时候开始，他连一条人命都不放在眼里了？还是说他只是没把他宋林的命放在眼里？如果那天换成是沈季川，他肯定会时时刻刻守在病床前吧？宋林冷着一张脸，薄唇紧抿成一条线，这是他生气时惯有的表情。江雪柔突然发现自己好像很久没有看到宋林发脾气了，他总是一副不冷不淡的样子，像个机器人一样，没有半点情趣。可是现在他竟然觉得他生气的样子有点性感。江雪柔盯着他紧抿着的唇瓣，不由分说地捏住他的下巴，直接吻了上去，舌尖灵活地撬开他的唇齿，在他口腔里横冲直撞。他双手搭在宋林肩膀上，直接把人推倒在床，跨坐在他身上。宋林被他亲了个措手不及，还没反应过来，人就被压在了床上。以前他总是渴望和江雪柔亲近，可现在被他碰，只觉得反感。他偏过头，躲开江雪柔落下来的吻，抓着她的手，一个翻身，瞬间扭转了两人的位置。他居高临下的看着江雪柔：“我现在没心情跟你做这种事，是吗？”江雪柔毫不在意的笑了笑，把裙子往下拽，露出胸前大片春光，然后伸手缠住宋林的脖子，把人往下一拉，两人的身体瞬间严丝合缝的贴在一起。宋林能感觉到江雪柔胸前的柔软，他愣了一下，听到江雪柔说：“欲擒故纵这一套玩得不错嘛，可是到这就够了，你再拒绝我，我可就没有耐心了。”他故意咬着宋林的耳垂，挑逗道：“而且你已经起反应了，你的身体可比你的嘴巴诚实多了。”这是他第一次主动，他就不信宋林还能拒绝他。江雪柔仰头刚吻上他的薄唇，就被宋林直接推开，他摔在床上，明显摔懵了。宋林扯过被子盖住他春光乍泄的身体，翻身下床，站在床边冷漠地看着他：“我身体不舒服，今晚你自己睡吧，我去客房睡。”毕竟是爱了那么久的人，他现在还没办法做到对江雪柔的靠近完全不起反应，但好歹他能做到推开他。他说完径直转身离开。看到宋林不带一丝留恋的背影，江雪柔彻底慌了。他想不明白为什么，明明之前宋林总是期待他主动的，可为什么他现在主动了，人却走了？江雪柔心里没由来的一阵慌张，仿佛有什么东西快要从手掌里溜走了一般。隔天早晨，宋林下楼的时候，桌上已经备好早餐了。江雪柔坐在餐桌边，朝他笑了笑：“快来，这是我让佣人按照你的口味做的，你尝尝喜不喜欢？”宋林脚步一顿，有些惊讶，随即想到什么，心里那份惊讶很快就被冲淡掉。一般江雪柔主动对他有所示好，都是有事需要他去办。以前他只要给点小恩小惠，甚至不需要他开口，宋林就能猜中他的心思，然后积极主动的帮他把事情办了。但现在这招对他没用了，他淡定的在餐桌前坐下来，客套疏离的说了一声谢谢。江雪柔没想到宋林这么冷漠，他都让人给他准备早餐了，居然只换来一声冷漠的谢谢。谁要他说谢谢啊？宋林喝了一口咖啡，江雪柔果然开口了：“今天有个珠宝展，会展出不少精品，你陪我一起去看看吧。”只是陪他去逛珠宝展，这倒是他以往提过的要求里面最简单的了。可惜他现在连最简单的
的也不想办。宋林想都没想就拒绝了。我手里头还有城东那块地的项目在谈，现在已经到了关键时刻，我没有时间，你找别人陪你去吧。离婚协议已经生效了，算算时间，他还有20天就能拿到离婚证，他必须在这段时间内把这个项目完成，再把手里头的工作交接好，到时候就能直接离开了。所以现在一天时间也耽搁不得。江雪柔表情一僵，但又很快恢复正常。她坐在宋林身边，抱着他的手臂撒娇：什么项目能有我重要啊？我就要你陪我去，把今天的工作先推了吗？江雪柔在他脸上亲了一口，眨巴了眼睛，语气更软了：老公，陪我去吗？面对江雪柔的撒娇，宋林有些不习惯，他以前从来不会这样对她，别说撒娇了，就连吵架也都是他先低的头。江雪柔这2天有些太过反常了，但他又想不出原因，总不能是害怕失去她吧？这个理由太扯了。宋林正沉思着，江雪柔的手机突然响了，是沈继川的电话。江雪柔也没有避开宋林，直接当着他的面就接了起来：喂，季川，怎么了？小雪，今天你有时间吗？我想邀请你一起去市中心那个珠宝展，你不是最喜欢珠宝吗？我想带你去看看。听到这话，江雪柔下意识看了宋林一眼，明显有些犹豫。犹豫了片刻，江雪柔还是答应了。好，那我们一起去，我现在去接你。对于这个回答，宋林一点也不意外，在他和沈继川之间，江雪柔的选择永远都会是后者。挂断电话后，江雪柔多余的解释了一句：反正你也不想去，季川还没有去过，我带他去逛逛。他语气一顿，又说了一句：下次有别的活动，我们再一起去。宋林在心里默默的想，他们没有下次了。江雪柔去找沈继川了。奇怪的是，他不仅不伤心，反而有种松了一口气的感觉，这就是他在慢慢放下江雪柔的表现吧。不过江雪柔这2天的态度确实奇怪，像是有意在挽回他们之间的感情。他刚才本想提一嘴离婚协议的事情的，但是看江雪柔这态度，离婚的事情还是等尘埃落定之后再告诉他吧。反正他遵守了当初的诺言，净身出户，一点便宜不占，离婚证走，正常流程就能拿到手，不需要江雪柔同意。吃完早饭，宋林就去公司工作。最近手里头的事情太多，他一直加班到深夜，还没有要离开的意思。安静的办公室里，手机突然响了一声。宋林疲惫地靠在办公椅里，一边揉着眉心，一边打开手机看消息。是沈继川发来的微信，说起这个微信还是江雪柔强迫他加的，说是以后沈继川有什么困难也可以找他。从没聊过天的聊天记录框里，此刻有2张照片，一张是沈继川提着购物袋的样子，里面装的都是江雪柔买的珠宝首饰，另外一张则是几何杜蕾斯避孕套的包装，夹杂在购物袋里，是放大了拍出来的。宋林冷笑了一声，这是生怕他看不见，故意给他放大出来啊。这时沈继川又发了文字消息过来，字里行间满满的挑衅，都是成年人，你应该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吧？现在小雪就在我家里洗澡呢。宋林，就算你和小雪结婚了又怎样？在爱情里，不被爱的人才是小三，你要是识趣就赶紧让位，不要耽误我和小雪的幸福。飞机降临槟城的时候已经是晚上了，槟城是他的老家，他爸妈在这给他留了一栋老房子，一栋带院子的小别墅，也是他小时候长大的地方。打车到家，宋林推开门进去，因为他会让人每个月都来打扫一遍，所以房子还算干净。客厅正中央是他们的全家福，停留在宋林12岁的全家福，他认真仔细地擦去相框上的灰尘，对着照片里的人说道：爸妈，我回来了。这次回来他就不走了。宋林简单收拾了一下，点了个外卖，吃完就洗澡睡觉。第2天没有工作，所以他不需要再设置闹钟。宋林这几天都是睡到自然醒，他给院子里添置了不少花花草草，每天浇水修剪一下枝叶，生活那叫一个惬意。只可惜这个惬意还没持续多久，就被一通电话打断了。电话刚接通，向宏宇的咆哮就传了过来：喂，你到底什么时候过来上班？宋林早有预备的把手机拿远了一点，等他说完才放回耳边，另一只手慢悠悠的浇水。向大少爷一大早的火气这么大干什么？向宏宇是他的发小，从小2人穿一条裤子长大的，虽然他家破产，他被接去了江家，但这些年他们俩的联系就没断过。向家很有钱，向氏在槟城是数1数2的大公司，有许多人挤破脑袋都进不去。而向宏宇在1个月前知道宋林要跟江雪柔离婚后，立马就说要把开发部的经理位置给他。向宏宇早几年没个正形，是个只懂吃喝玩乐的富家少爷，等这2年才有了点长进，慢慢接手了向氏。在向宏宇手底下做事，宋林不会吃亏。向宏宇故意恶心他，我火气大，还不是像你想的。宋林瞬间起了一身鸡皮疙瘩，嫌弃道：少恶心人了。向宏宇笑了一声，心情明显好了不少，感慨道：不过你总算是辞职了，我这是盼星星盼月亮，总算把你盼来的。你说说你，这世界上女人那么多，你非盯着江雪柔那个渣女干什么？宋林静静听着他吐槽，然后又听他话锋一转，所以话说回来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来咱们自家公司露脸？宋林放下浇水壶说：下个月1号，现在距离下个月1号也没剩多少天了，他要趁着这几天好好享受一下自己现在的惬意生活。行，那就这么定了，下个月1号。向宏宇急忙答应下来，生怕晚1秒宋林就会反悔一样。他贱兮兮一笑：你等着吧，兄弟，我绝对给你一个盛大的出场仪式。宋林太清楚他那个性子了，不知道又要搞什么花里胡哨的东西，他紧急制止：千万别，你要是弄那些玩意我就不去了。这事没得商量。不给宋林拒绝的机会，向宏宇直接挂了电话。宋林看着被挂断的电话，无奈的摇了摇头，走到院子里的躺椅坐下，慢悠悠的晃着，舒服的晒着太阳。只不过他没想到，此刻的另一个城市有人找他，已经快找疯了。江雪柔送沈继川回家后，又被他以身体不舒服的借口留下来照顾他。第2天醒来的时候，江雪柔总觉得心里有些不安，安排一个护工过来照顾沈继川后，他就急匆匆回家了。到家的时候，江雪柔就觉得房子有些空荡，似乎少了很多东西。他看了一圈，才发现所有有关宋林的东西全都不见了。江雪柔心里咯噔了一声，快步
走到主卧，宋林的衣服和日用品全都不见了。他后知后觉意识到什么，余光突然瞥见床头柜上的离婚证，他瞬间瞪大了眼睛，拿起离婚证，紧接着又看到底下的离婚协议，他脑袋瞬间空白一片。这是什么时候签的离婚协议？他怎么一点印象都没有？宋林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他每天都要发很多消息给他，问他今天午饭吃的什么，晚饭想吃什么，还会拍窗外的风景给他，实时给他汇报工作状态。可现在他好像连看都不想看见自己，他实在受不了他对自己这么冷淡。江雪柔看着他那张冷峻的脸，心里怒火翻涌，声音不自觉拔高了几个度。现在你又一声不响的跑来斗什么假？你之前不是巴不得天天工作吗？你不会是有外遇了吧？江雪柔觉得肯定是外面哪个狐狸精勾引了宋林，否则他怎么会突然对自己这么冷淡？可他揪着宋林的衣服凑进去闻，并没有闻到什么关于女人的味道。宋林发现自己突然有些搞不懂江雪柔了。之前他不是最烦自己给他发消息和打电话了吗？他发一连串消息，他要么不回，要么就是敷衍的回个哦。现在他如他所愿，他反倒跑过来质问自己。宋林扯开他的手，整理了一下衣服，冷静道：“你想多了，我和你不一样，不会搞婚内出轨这套。”江雪柔被他说的哑口无言，半天才憋出来一句苍白无力的反驳：“谁婚内出轨了？我才没有。”宋林瞥了他一眼，并不信：“是吗？”他说：“没有就没有吧。”他也懒得争辩了。宋林，你别玩太过了，你都半个月对小雪不理不睬的了，小心真的玩脱了。沈击川站到江雪柔身边，虚伪道：“其实我发的那些照片都不是真的，只是帮小雪试探你而已。没想到你脾气居然这么大。”沈击川表面是想劝和他们，但宋林听这话，怎么感觉都是他的错？他冷笑一声，质问道：“沈击川，你这样两面三刀有意思吗？你不是上赶着当小三，想让江雪柔包养你吗？现在装什么清高好人？”沈击川受不了这种讽刺，生气的推了宋林一把：“你他妈说谁想被包养呢？”宋林也压制不住情绪，直接照着他的脸一拳砸了过去。他还想继续打的时候，江雪柔毫不犹豫地挡在沈击川面前，直接扇了他一巴掌。宋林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谁允许你动手打人的？宋林垂着眸盯着地板，自嘲一笑。果然还是这样，江雪柔每次都会下意识地维护沈击川，那他跑来这里质问自己又有什么意义？他压根就不是什么舍不得，只是舔狗突然不舔了，他不习惯了而已。其实江雪柔打完之后就有点后悔了，他伸手去摸宋林的脸：“老公，我不是故意的。”宋林拍开他的手，转头看他冷冷道：“够了，到此结束吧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。”说完，宋林转身就要走。江雪柔还想说什么，沈击川却说：“我来跟他解释吧，你等我一下。”沈击川抓住宋林的手臂，想拦住他。宋林厌恶地甩开他的手：“别碰我！”他的力道不大，可沈击川的身体却突然往身后倒去。电闪火石之间，沈击川抓住了他的手，在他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拽着他一起跌入旁边的游泳池。碰到水的那一刻，一股恐惧铺天盖地的席卷而来，把宋林紧紧包裹住。宋林小时候溺水过，所以他一直很害怕水，他不会游泳。求生的本能让宋林手脚并用地扑腾起来，脑袋探出水面时大喊着救命，随即又被呛了一口水。挣扎中，他看到江雪柔一头扎进了水里，朝着他的方向游来。宋林心里升起一抹希望，却眼睁睁地看着江雪柔转了个方向，把沈击川救了上去。宋林一颗心瞬间沉入谷底。他曾经看过沈击川游泳，不会游泳的人明明是他啊！江雪柔知道的，可是为什么不先救他？身体往下沉的同时，宋林也彻底心死了。快失去意识的时候，突然有一双手拽住了他，把他从水里捞了出来。宋林趴在池边，不停地咳嗽，救生员替他顺了顺，着急地问：“宋总，你感觉怎么样？需不需要去医院？”吐出几口水之后，宋林才觉得没那么难受了。他朝救生员摆摆手，示意自己没事。余光突然瞥见正在给沈击川做人工呼吸的江雪柔。宋林苦笑一声，默默转身离开。宋林回家后，把自己所有的东西全部清理干净，然后打电话问助理离婚证的事情。因为今天是离婚冷静期结束的第一天，助理表示刚拿到手。宋林说：“你现在送过来吧。”拿到离婚证后，宋林把他和新打印的离婚协议一起放在了床头，然后买了最近时间的一趟航班，提着行李箱走出大门，打了辆车直奔机场。他把江雪柔所有联系方式拉黑，掰断了电话卡，在飞机起飞的前一秒，喃喃道：“江雪柔此生再也不见。”宋林只觉得可笑，先前江雪柔追沈击川的时候，他不是怎样都不为所动吗？怎么做个牢出来就和江雪柔情投意合了？他懒得搭理沈击川，直接把聊天记录截图发给了江雪柔。截图刚发出去没多久，江雪柔就直接打电话过来。宋林还以为江雪柔又要无脑维护沈击川，没想到他开口第一句话就是解释：“不是季川说的那样的，那个杜蕾斯只是他买东西的时候送的，而且我和他现在只是单纯的朋友关系，我对他已经没有那种男女之情的喜欢了。”宋林无声嗤笑，那活动方还真是大方，一送送几盒。况且前几天他们在包厢里接吻的画面，他还历历在目。江雪柔许久听不到宋林的回应，心里莫名有些慌乱。老公，你在听吗？宋林很轻地嗯了一声。哩一声，江雪柔心里松了一口气，继续说：“你知道的，当初他是为了我才入狱的，要不是他为了帮我，也不会遭受牢狱之灾，所以我只是可怜他而已。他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我总要帮助他点什么，良心才会好受一点。”当初江雪柔带沈击川去酒吧和朋友一起玩，被人骚扰，沈击川为了保护他才跟人起了冲突。他当时喝了酒，一激动就抄起旁边的酒瓶砸了人家的头，直接把人脑袋砸成了重伤。所以江雪柔这话说的确实没错。宋林难得赞同的点了点头，语气很淡：“你对他好点是应该的，公司还有事情要处理，我先挂了。”说完他直接挂断电话，没再给江雪柔解释的机会。不管江雪柔是出于什么原因对沈击川这么好，在他这都不重要了。宋林不想回家再面对江雪柔那张脸，正好公司事情也多，干脆就在办公
办公室里住了下来。他加班加点忙活了大半个月，总算拿下城东那块地。合同一签，他心里那块石头总算落了地。在张总的安排下，两人一起去了度假村放松身心。宋林洗完澡出来，正坐在阳台吹海风、喝小酒的时候，又收到了沈继川发来的消息，又是2张照片，一张是江雪柔只穿着内衣内裤的私密照，另一张则是一份购房合同，是江雪柔买给沈继川的房子，底下还有一句挑衅的话：就算你把我们的聊天截图发给小雪又怎样？他不仅没怪我，还对我更热情了。无聊。宋林在心里评论了一句：沈继川这些行为在他看来愚蠢且幼稚。他懒得回复，只是平静地拉黑了对方。可他没想到第二天江雪柔会找来，还是带着沈继川。江雪柔黑着脸，一瞬不瞬地盯着他看，厉声质问道：宋林，你这样有意思吗？宋林眨了眨眼睛，觉得他这话挺莫名其妙的。他反问道：我出来度假也不行？你别装傻，你明知道我说的不是度假的事情。江雪柔一把将他从躺椅上拽起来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。半个月了，你半个月都没有给我发过一条消息，打过一个电话。江雪柔拿着离婚协议的手指都在抖，翻到最后一页，果然写着他的名字。他触电般把那2样东西都扔了出去，像碰到什么晦气的东西一样。他没有答应过离婚，宋林凭什么擅作主张跟他离婚？江雪柔拿出手机拨打了宋林的电话，回应他的只有冰冷的机械音。他打了好几通都没有人接，他这才意识到自己被拉黑了。他又发了微信，信息前面的红色感叹号尤为刺眼。联系不上宋林的这一刻，他彻底慌了。脑子一片慌乱的时候，他突然想起什么，立马给自己爸妈打了个电话。电话一接通，他就急忙问：喂，爸，你知道宋林去哪儿了吗？我联系不上他。江父瞬间皱起眉头：你这说的什么话？人家都跟你离婚了，你早干嘛去了？现在联系他干什么？不是这样的。江雪柔急忙反驳：我没有同意离婚，离婚协议是他骗我签下去的，我压根就不知道那是离婚协议。说着，一段并不熟悉的回忆突然窜进他的脑海。他想起来了，那天宋林第一次没有给他准备早餐，他拿了一份文件给自己签字，让他看清楚内容。可他当时忙着跟沈继川发消息，只是不耐烦的把人打发走了。想到这，后悔的情绪瞬间充斥了整个身体。江父厉声道：什么叫骗？那离婚协议清清楚楚几个大字写在上面，要么就是你对人家不上心，压根连看都没看。小林这些年对你有多好，我和你妈都看在眼里，你呢？你非但不珍惜，还屡次把她的自尊踩在脚下，你现在后悔有什么用？虽然江雪柔是自己的亲生女儿，但江父这次选择站在宋林那边，他对这个女儿真是恨铁不成钢啊！宋林多好一个女婿，就这么被他做没了。这一次江雪柔才意识到自己是真的失去宋林了，可之前他明明一直在他耳边念叨，说这辈子都不会离开他的。宋林这个骗子！想起之前的事情，江雪柔的理智几乎快要坍塌了。他失控地质问：你们都知道他要离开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爸，我求你了，你告诉我他去哪儿了？江父叹气：你要是多关心他一下，你又怎么会察觉不出他想离开的心思？这一切只能怪你自己。至于他去了哪里，我是真的不知道，他从没有跟我们说过。江母把电话拿过来，语重心长道：既然小林决心离开，成全你和沈继川，那你也别去打扰人家了，你就安安分分的和沈继川在一起吧。江雪柔冲着手机崩溃大喊：我什么时候说要跟沈继川在一起了？没有我的允许，宋林哪里也不能去。吼完，他直接挂断电话。江雪柔捏紧了手机，下定了决心，他一定要找到宋林，不管用什么方法。江雪柔开始派人去查宋林的去向，一群人查了好几天，一点线索都没有。宋林这个人就像是凭空消失了一样。他知道宋林在江氏待了这么久，是有本事掩盖掉自己的痕迹的。他想凭自己的能力找到他很难，而且宋林连电话号码都换了，他爸妈也联系不上人。为了找人，江雪柔3天只睡了不到6个小时，眼底满是疲倦。在家的这几天，他终于意识到家里有多安静清冷。他开始怀念宋林的念叨和粘人怀念，他连水果都要亲自给自己切好的日子，更怀念他抱着自己在耳边说会永远喜欢他的时候。江雪柔想了许多，终于勉强想出了一个办法。她跑到派出所报警，说自己老公不见了，让警方帮她一起找人。警方很快找到了宋林的联系方式，给他打了电话。宋林接到警方电话的时候，正好做好4菜1汤，刚把菜都端上桌。他看了一眼来电，犹豫了一下，但还是接了。电话一接通，对方立马问：喂，你好，是宋林先生吗？宋林回答：我是，请问有什么事情吗？他听见电话那头松了一口气的声音，然后警察说：可算联系上人了，你老婆来报案，说你1个星期前失踪了。宋林听完只觉得无语，江雪柔也真是的，明知道他不是失踪，为了找到他，竟然不惜去报假警，浪费警力。他越发搞不懂江雪柔了，他离开他不应该高兴才对吗？这么大费周章的找自己干什么？算了，他不感兴趣，也不想知道。他沉默了2秒，开口道：警察同志，我没有失踪，我是自己离开的，麻烦您帮我转告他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从此一别两宽，此生最好不要再见。我已经如他所愿成全他和沈继川了，希望他不要再来打扰我的生活。警察开的是免提，宋林的声音清楚地传进了江雪柔耳朵里。我不要！江雪柔崩溃大喊，她从警察手里拿过手机，急着表明心意。老公，我求你了，你不要离开我。自从你走了，我才发现我爱上你了。这些天我都想明白了，其实我爱的人一直都是你，
只要你愿意回来，你怎么对我都行，我会用尽全力弥补你的。老公，你回来好不好？一声声老公叫的宋林直皱眉头，他纠正叫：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不要再叫我老公了。而且你不觉得好笑吗？我们结婚3年，我一直在拼命的对你好，你呢？你给过我一个好脸色吗？你现在却告诉我这是爱，但我觉得这是我听过最好笑的笑话。江雪柔若是真爱他，就不会在过去一次次的伤害他。他明知道他这人自尊心很强，可他还是放下尊严去爱他，他却选择无视，直接把他的尊严全部踩在脚下。江雪柔哭得泪流满面，对不起，过去是我太执迷不悟，但是我真的很爱你。江雪柔哭到上气不接下气的时候，突然灵光一闪，她说：阿林，你必须回来，因为我怀了你的孩子，你要为我们娘俩负责。闻言，宋林沉默了许久，半晌才问：你怀孕多久了？2个月。宋林一下子笑了，可是我们俩已经3个月没有同房了，我们哪来的2个月的孩子？而且我记得你这2个月也来例假了吧？江雪柔没想到谎言这么快就被戳破了，她又慌又急。阿林，我是没怀孕，可是我真的很想你，你不回来没关系，那你告诉我你在哪儿好不好？我可以去找你。宋林冷声拒绝，没必要。江雪柔，你这样很没意思，别再联系我了，我不会见你的。说完，他不顾江雪柔的恳求，直接挂断电话。向红宇洗完手，坐在餐桌前，给他竖了个大拇指。好样的，对付江雪柔这种渣女，就是要这样快准狠，才能断得干干净净。他一边说，一边拿起筷子夹菜。而且我跟你说，这种人嘴里说出来的话最不可信。他现在说会对你好，等你回去了，他肯定还是老样子，说不定拿捏住你心软的性格，更加蹬鼻子上脸。宋林给自己盛了一碗汤，吹散了热气，慢悠悠地喝了一口，随即又觉得太烫了，就放了下来，拿起勺子舀着喝，一边喝一边开口：我对他已经没感觉了，所以你放心，无论他说什么，我都不会回去的。向红宇眼睛亮了一下：你真的放下他了？宋林瞥他一眼：不然你以为我会这么轻易回来吗？向红宇兴奋道：这样最好，你现在要做的就是赶紧多接触别的女生，找到你的心动女嘉宾。要不要我给你介绍几个？我身边可都是各行各业的优秀女性，比那个江雪柔强100倍。宋林懒得搭理他，只说道：我现在没兴趣谈恋爱，只想先工作。向红宇赞同地点点头：也是，赚钱比较重要。纵然亲耳听到宋林说了那些绝情的话，江雪柔还是不肯死心，动用所有人手去搜寻宋林的位置，让人根据刚才的手机号码实行定位。他在等消息的时候，沈继川却找上门来了：小雪，你这几天怎么都不联系我了？发给你的消息一条也没回我，你不打算理我了吗？他这几天一直久等不来江雪柔，一打听才知道他正在满世界找宋林。知道宋林和他离婚的时候，沈继川高兴坏了，心想他终于可以成功上位了。可谁能想到宋林一走，江雪柔心里好像没有自己的位置了，所以他慌了，不想自己这几年的光阴白白浪费掉，他就主动跑来找江雪柔了。江雪柔现在满心满眼都是宋林，哪里还有功夫和沈继川聊天？敷衍的回应：我最近有事，你先回去吧，有空我会联系你的。江雪柔拨通手下的电话，想问问进度，却被沈继川拿走手机，直接挂断。江雪柔恼了：沈继川，你干什么？沈继川双手握着他的肩膀，定定看着他的眼睛：小雪，你和宋林已经离婚了，是他主动抛弃你的，所以你别再找他了，行吗？你不是说你喜欢我吗？我也喜欢你啊，现在宋林走了，我们终于可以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了，你难道不高兴吗？江雪柔皱起眉头：你在说什么啊？沈继川拿出自己刚才在来的路上买的戒指，虽然是一个素戒指，但是已经是那家店里最好的了。他单膝下跪，举着戒指，认真道：小雪，我爱你，你嫁给我好吗？虽然我现在没什么钱，买不起钻石戒指，但是只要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给你更好的生活的。江雪柔愣了一下，没想到沈继川会在这种时候求婚，他眉头顿时皱得更厉害了。继川，今天我把话说明白了吧？我已经不喜欢你了，之前和你走得近，之前觉得亏欠你而已。你想什么补偿，想要多少钱，我都可以给你，但是我不可能跟你结婚。你走吧，以后不要来找我了。他得先跟沈继川断了关系，等宋林回来的时候，才不会又惹他伤心。沈继川错愕地看着他：你说什么？你不喜欢我？他猛地站起身，不可置信道：你不喜欢我还跟我接吻？你对我那么好，怎么可能不喜欢我？江雪柔有些头疼：那都是我一时糊涂好吧？行了，我可以给你很多钱当补偿，你不是很缺钱吗？你先回去，晚点我会让人给你把钱送过去。沈继川当然是不愿意的，一笔补偿款怎么比得上整个江家？他还想说什么，就被江雪柔找保镖拉了出去。宋林正式开始了自己的工作。他入职的第一天，向红宇就让员工在公司大门口排成一排，手握礼花，还铺了一层红毯。等他走过去的时候，再一个个放响，彩带落了他一整身，整理都花了好长时间。宋林第一次感觉到社死。宋林有些头大，抓着向红宇的手，咬牙切齿道：哥们，这个就够了，你不要再搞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了。向红宇微微一笑，那笑容在宋林看来跟魔鬼的笑没什么区别。他拍了拍宋林的手：放心吧，仪式感哥们儿一定会给足你的。宋林，他被领着往电梯走去，几个电梯都张灯结彩的，还挂了横幅，上面写着欢迎宋林大帅哥入职向市，向市简直是蓬荜生辉。宋林已经没脸见人了。到办公这一层楼时，他手底下的员工全部站在一起，看到他就开始鼓掌，有节奏的喊着欢迎欢迎，热烈欢迎。宋林已经麻木了，他觉得向红宇这家伙的审美品味变俗了。紧接着一群员工让开，推开一个好几层的大蛋糕，上面写着庆祝宋林入职的几个大字。宋林赶紧把蜡烛吹了，把蛋糕切了，结束了这场闹剧。要不是因为现在在公司，他真想把向红宇臭骂一顿。他端着蛋糕站在办公室的落地窗前，怀疑人生的时候，办公室的门突然被人敲响，他回过神开口：进。
一个穿着女士西装、头发竖起、知性干练的女人踩着高跟鞋走进来，对方走到她面前，朝她伸出手。好久不见啊，宋林。宋林愣住了。顾南生浅浅一笑，是我。不过你打算让我的手举多久？宋林这才反应过来，连忙把蛋糕放下，拉开他的手，直接给了他一个拥抱。好久不见了，你也在像市工作啊？顾南生是他大学同学，一个学生会的，他是会长，他是副会长。那几年他们是工作上的好搭档，关系也算亲密。只不过后来顾南生出国留学，他们就断了联系。再后来宋林就结婚了，也没怎么关注以前的同学。顾南生身体一顿，伸手拍了拍他的肩膀。我是销售部的经理，以后需要合作的地方还很多。听说今天有新同事入职，我看到电梯那的横幅了，还以为是同名而已，没想到真的是你。说到那个横幅，宋林就觉得丢脸。你帮我叫一下公司的保安，让他们把那玩意给我拆下来吧。顾南生挑了挑眉，好奇地问：怎么，你不喜欢啊？我可是听说向总为了研究入职仪式，研究到了大半夜呢。宋林一脸嫌弃，得了吧，就他肯定是网上哪里抄来的。两人对视一眼，忍不住笑了。虽然几年没有见面了，不过他们聊天的时候倒还和大学时一样，好像什么都没变。他们约了中午一起吃饭，向红宇也跟着一块儿。听完他们的大学时的故事，笑得有点贱嗖嗖。你们俩这缘分，不谈都可惜了。顾南生有些惊讶，看向宋林：你不是结婚了吗？早就离了。向红宇抢着替他回答：你都不知道他那个老婆有多可恶，辜负我兄弟一片痴心。向红宇吐槽起江雪柔来，没完没了的宋林不太想听到江雪柔的名字，直接塞了块肉进他嘴里。没人问你好好吃你的饭。吃完饭，宋林习惯性去天台吹风，坐了一会儿，眼前突然多了一杯咖啡。顾南生在他身边坐下来，下午的犯困提神神器。宋林接过来，笑着说了一声谢谢。这回没有像红宇在两人之间叽叽喳喳，他们倒是有时间聊了聊毕业后的一些事情。快到上班时间的时候，顾南生突然转头看向宋林，所以说你现在是单身，有喜欢的人吗？宋林一怔，点了点头，随后又摇了摇头。顾南生轻笑了一声，语气突然认真起来：那我可以追你吗？什么？宋林一脸错愕，以为自己听错了。顾南生站起身说道：因为很巧，我也是单身，而且今天突然想找个人结婚了。宋林笑了：你这是不是有点随便了？他不是什么好男人，还是离过婚的，干嘛去霍霍人家没结过婚的？他想劝顾南生别开这种玩笑，女人却突然凑近过来，盯着他的眼睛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追求你，你都不知道，你今天早上来的时候，公司好多女同事在说你帅，正琢磨着跟你拿联系方式呢，所以我得先下手为强才行。宋林觉得这理由有点扯，他摆了摆手：我都28岁的人了，别开玩笑了，那些人值得更好的。顾南生笑了笑，不说话。他发现宋林还是像大学那样，压根就不知道他有多受欢迎。那天在天台聊过天之后，宋林发现顾南生不是开玩笑，他还真追，每天时不时来办公室找他，给他带甜品零食。大学时他们经常在一起吃饭，所以顾南生也算了解宋林的口味，每天中午都给他带便当。顾南生亲手做的爱心便当，宋林吃也不是，不吃也不是。公司里好多人看顾南生这架势，都暗暗猜测他们俩是不是就要成了。宋林拒绝过2次，但顾南生还是坚持，反正便当我就是随便做的，做多了嘛，你就当帮我个忙，你总不能浪费粮食吧。宋林没办法，只能由着他去。这天宋林刚打开便当，鸡蛋上面用番茄酱画了一颗爱心，他不禁失笑。向红宇推门进来的时候，刚好看到宋林在笑，忍不住吹了一声口哨。看到便当的形状，眼睛都快发光了。嘿嘿，爱心便当啊！要我说，你就从了咱们的顾女侠吧，人家都这么主动了。向红宇掐着嗓音，用十分肉麻的语气说出来，还用肩膀撞了宋林一下。宋林脸上闪过一丝不自然，立马把便当盖上，白了他一眼：你个总裁就没点正事干嘛？天天往我办公室晃悠啥？要不然我俩换个办公室。向红宇也不心虚，理直气壮道：什么正事都没有，我兄弟的幸福重要。要我说，人家给你带了这么多天的便当，你不请他吃顿饭，以表感谢。宋林这些天为了跟顾南生保持距离，就一直没答应过他的邀约，只有他强塞过来的吃的让他没办法拒绝之外，其他的他全部都拒绝了。顾南生还说他比大学时期高冷了不少。其实像红宇说的也没错，哪怕是普通同事，人家做到这个份上，也该请人家出去吃顿饭。下班回去的路上，宋林便想着要请顾南生去吃什么。这么一想，他突然发现自己对顾南生的了解少得可怜。一般同学大家也不会特意去注意对方喜欢吃什么，可是为什么顾南生对自己的口味真了解呢？宋林一边想一边停下车，下车后看到在门口站着的人时，一下子愣住了。他怎么在这？江雪柔站太久，站的腿都酸了，快要坚持不住的时候，终于看到了宋林。他眼睛一下子亮起来，不顾腿麻，快速跑到宋林面前，一把抱住他。阿林，我总算找到你了。他闻着男人身上清冽的香味，那颗烦躁的心才慢慢平静下来，一下子没忍住，眼眶一下子红了，眼泪跟着掉下来。面前就是他找了半个月的人啊，是他日思夜想的人，他怎么能不激动？宋林看着怀里的人，忍不住皱起眉头，伸手想拉开他，可江雪柔抱得太紧，他压根就拉不开。宋林的脸色瞬间沉下来，冷冷道：江雪柔，松手！我不要。江雪柔抱得愈发紧了，语气还像之前那样任性。我好不容易才找到你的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放手。阿林，我绝对不会答应你离婚的，我没有同意离婚，那本离婚证就不算数，所以我们还是夫妻。宋林有些无语，江雪柔，你幼不幼稚？离婚证已经领了，在法律层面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，而且我是净身出户，没有拿江家1分钱，所以他搞不懂江雪柔为什么非要这么死缠烂打的。可别说什么爱不爱的，他压根就不相信
信江雪柔会喜欢上自己。江雪柔立马反驳：你这些年利用在江家赚的钱，在外面购置了房产，还有不少存款，所以你这压根就不能算是净身出户。听到这话，宋林沉默了。所以这是冲着他的钱来的，嫌他净身出户，净得不够干净。宋林沉思了几秒，随即开口：那是不是我把这些年在江氏赚到的钱都还回去，你就不会再纠缠我了？江雪柔身体一僵，不可置信地抬头看他：你就这么想跟我划清关系吗？宋林毫不犹豫地承认了：对，很想。他趁着江雪柔抬头的功夫，立马把人推开，往后退了几步，和江雪柔拉开距离。江雪柔被他这唯恐避之不及的态度伤到了，一脸委屈地看着他：阿林，你真的不要我了吗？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他哭得愈发厉害。我不应该看不清楚自己的心。其实我知道你从高中就喜欢我了，是我一直选择无视。我以为你会一直陪在我身边。宋林愣了一瞬，脑子里有什么东西在一瞬间炸开，炸得他有些头晕目眩。他极力稳住身体，看着江雪柔：你说什么？你一直知道我喜欢你？江雪柔哭得梨花带雨，急忙点了点头。她在哭，宋林却突然有点想笑。原来他一直都知道啊，他从高一开始喜欢江雪柔，知道自己和他门不当户不对，所以一直小心翼翼地把自己的爱意隐藏起来，默默地对她好。后来他每交一个男朋友，都会带到自己面前，又或者是让他出谋划策，帮他追男生。宋林以为他不知道，只把自己当哥哥，所以才会这么信任他，让他干这些事。毕竟这些事对一个喜欢他的人来说是极其残忍的。每次看到他身边站着不同男人的时候，宋林都会想，为什么那个人不能是他？那些年他卑微的把自己的小心思藏好，没想到在江雪柔眼里只是拙劣的隐藏，其实他早就无所遁形。那个时候的自己在他眼里一定很好笑吧？宋林讽刺的扯了扯嘴角，原来你一直都知道，只不过你以为我不会离开你，所以你就可以把我的喜欢当成理所应当，甚至踩在脚下。他看江雪柔的眼神愈发冰冷。江雪柔，你让我觉得恶心。说完，他直接推开江雪柔，把开门进去。江雪柔有些慌张的跟上去，试图解释：不是的，阿林，当时我年少轻狂，我不懂事，所以才……啪！宋林毫不犹豫地关了门，那扇门差点拍扁江雪柔的鼻子。她吓了一跳，往后退了2步，刚好踩空台阶，直接摔了下去，膝盖磕在台阶上，痛得她站不起来，手掌也被蹭破了，往外渗着血丝。江雪柔什么时候吃过这种苦？一下子忍不住哭了出来。但无论她哭得再惨，宋林都没有半点动静，连开门出来看她一眼都没有。江雪柔哭累了，就去附近的药店买了碘伏和创可贴，坐在车上把伤口处理好，然后坐在车上等宋林出来。等着等着，他就在车里睡着了。第二天，宋林出来上班的时候，发现江雪柔还在外面，手里还拎了一份早餐。他面色憔悴，却强撑着笑容：早啊，昨晚睡得好吗？你还没吃饭吧？这是我给你买的早餐。宋林连个余光都没给他，径直掠过他，丢下一句话：你再不走，我就报警告你骚扰。他上了车，径直开车离开。江雪柔的笑容一下子僵在了脸上。宋林去公司的时候，正好在停车场碰见了顾南生，对方跟他打招呼。这回他没再躲，而是大大方方的回了个招呼。顾南生有点奇怪的看着他：今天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你居然敢跟我打招呼了？宋林笑了：你又不是洪水猛兽，我为什么不敢跟你打招呼？顾南生啧了一声：一看你就是贵人多忘事，你忘了你前几天躲我躲得有多凶，公司里的人还以为我是什么母夜叉呢。这事确实是他做的不对，所以宋林酝酿了一番后开口：那今天晚上我请你吃饭，当赔罪怎么样？电梯正好开门，顾南生经电梯的脚步一顿，打量了宋林一眼，确定他没有在开玩笑之后，终于笑了：这可是你说的，不准反悔。不反悔。下班的时候，宋林还是在停车场等顾南生开车带他去沿江的一家西餐厅吃饭。两人点好菜就开始闲聊。菜上来的时候，宋林看到水果沙拉里面的芒果时，微不可察的蹙了一下眉。顾南生瞥了他一眼，把水果沙拉拿过来，用干净的叉子把里面的芒果全部挑到自己的盘子里，然后又把沙拉推到他面前。No， 没有芒果啦，你可以吃啦。宋林被他这个小举动震惊到了。你怎么知道我不能吃芒果？顾南生插着芒果往嘴里送，想了想，最后还是决定不撒谎了。他坦白道：因为我大学的时候一直在观察你啊，你每次看到芒果就会皱眉，直到有一次我在你包里发现了过敏药，就大概猜到啦。宋林愣了一下，端起水杯抿了一口水，掩饰自己的不自然。顾南生却直勾勾地看着他，突然说：你的耳朵红了，宋林，你害羞了。宋林立马揉了一下耳朵，苍白无力地解释道：这是被热的，他都快30岁的人了，怎么能承认因为对方的3言2语就开始害羞？主要是顾南生的话很容易让人误会。想了想，宋林还是打算印证一下自己内心的想法。你说你大学一直在观察我，那是不是证明你大学的时候喜欢我？对呀。顾南生直白的让人害怕，他低头笑了一声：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对你一见钟情，但是你那个时候心里有人，我就没敢说出口，怕让你困扰。其实大学毕业的时候我想告白的，但最后还是怂了，因为我知道你不会接受我。说起那段无疾而终的暗恋，顾南生是有些感慨的，但他语气平静的像在讲别人的故事。哪怕我出国之后也一直关注着你的消息，后来我知道你和江雪柔结婚了，我就彻底死心了。可是你说奇不奇怪，
我碰到的优秀的人那么多，但我就是对他们提不起兴趣，一直对你念念不忘。我每天都在后悔当时大学的时候为什么不勇敢一点。然后我就在公司遇见你了。顾南生抬头看他，眼睛都是亮了，像装满了星星一样。在公司确定那个人是你，又得知你离婚之后，我就下定了决心，无论有多难，这次我一定要勇敢一次，哪怕你一直拒绝我。宋林一怔，不知道原来还有这段故事。他突然觉得自己这阵子的刻意冷漠和疏远有点伤人心。顾南生继续往下说，你应该不知道吧，其实咱们学校有很多女生都喜欢你，但是你的眼睛只看得见江雪柔。宋林沉默了。那时候他确实只看得见江雪柔，就连那间大学都是因为江雪柔报考了他才报的，因为他想让两人在同一个学校，这样见面的机会就多了。原来当年他的喜欢那么明显，难怪江雪柔也能看出来，有人在小心翼翼地珍视着他，而有人却能把他的喜欢践踏得一丝不剩。宋林有些感慨，他举起水杯对顾南生认真道，谢谢你喜欢我，从今天开始我会认真对待你的喜欢的。顾南生脑子一时没反应过来，呆呆地问了一句，你这是同意我追你了？不过我不敢保证自己能喜欢上你，毕竟我刚离婚不久，想从一段10几年的感情里走出来，重新接受另一个人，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顾南生瞬间眉开眼笑，只要你不再躲着我，这就够了。他举起红酒杯，刚要跟宋林碰一个，一道人影突然冲了过来，抓着他的酒杯，直接把红酒泼到顾南生脸上，紧接着又一巴掌狠狠甩到他脸上。一切发生的太快，宋林和顾南生都没反应过来，只有脸颊上火辣辣的疼痛提醒他被打了。江雪柔死死盯着顾南生，怒火中烧道，你个贱人，居然敢勾引我老公，我打死你个狐狸精！江雪柔举起包就往顾南生头上砸。宋林这回反应过来了，眼疾手快地抓住他的包，连包带人往旁边扯，起身挡在顾南生身前。宋林厉声呵斥，江雪柔你干什么？江雪柔不可思议地看着宋林，神情受伤道，你居然为了这个女人推我，我只是在教训这个狐狸精啊，是不是她勾引了你，所以你才要跟我离婚的？阿玲，我比她漂亮啊，比她年轻，你不要喜欢她，你喜欢我好不好？宋林觉得江雪柔疯了，他冷冷丢下一句不可理喻，然后叫来保安拦着江雪柔。他买完单后带着顾南生上车离开。上车之后，宋林才看清楚了他脸上的伤，江雪柔估计用了10乘10的力气，顾南生那半边脸完全肿了，手指印还清晰的留在上面。宋林整张脸都黑了，他强压着怒火，低声道，对不起，我没想到他会跟过来，还对你动手，如果你想报警，我也可以陪你去，绝对不会包庇他。顾南生对着镜子照了照脸，随即摇了摇头，算了，我看他精神状态不太好，报警就不用了，就当是我倒霉吧。就算顾南生不说，宋林也知道他是因为自己的缘故才放过江雪柔的，要不然按他那个雷厉风行的性格，估计早把人按到派出所去了。江家对他有恩，江雪柔要是进了派出所，江父江母免不了要担心。宋林沉声道，谢谢。顾南生觉得好笑，又不是你打的，你说什么？谢谢，快送我回家吧，好累。宋林开车送顾南生回家，中途还买了消肿药。等到顾南生住的小区楼下时，他也跟着一块下车上了楼。进门之后，宋林洗了手，示意顾南生坐下，过来，我帮你擦药。顾南生坐过去，和他挨得有点近，他小声道，你轻点，我怕疼。好。宋林的棉签刚碰到他的脸，顾南生就痛得吱哇乱叫，他被逗笑了，你演太过了，我还没碰到呢。顾南生捂着脸，可怜兮兮地看着他，我不管，我就是疼。宋林无奈，第一次觉得顾南生像个小孩子一样，他把人拉过来，用手捧着他的脸，别动，我帮你吹一下就不疼了。宋林吹得很温柔，就像他小时候受伤，妈妈给他吹气那样。热气扑在顾南生脸上时，他觉得有些痒，却又舍不得躲开，他忍不住眨了眨眼睛，抬眸看着宋林。他眨眼睛的时候，宋林下意识看向他的眼睛，忽然发现他眼睫毛很浓密，视线往下移了一点，四目相对，空气好像凝固住了，气氛有种说不出来的微妙。顾南生又眨了眨眼睛，往前凑近了一点，明知故问道，宋林，你觉不觉得我们现在离得太近了？宋林反问，近你还往前凑？顾南生轻轻一笑，可是我就是想让我们离得近一点。他垂眸，视线落在宋林性感的薄唇上，突然问，我能亲你吗？宋林愣了一下，还没回答，顾南生就捧着他的脸直接亲了上来。顾南生轻轻吮吸着他的唇，牙齿时不时在他唇上乱啃，咬得他有些痛。宋林嘶了一声，连忙推开他，你这吻技也太差了，你这哪叫亲人，叫咬人还差不多。他光顾着吐槽顾南生的吻技，却没意识到自己并不反感他的吻。顾南生有些不服气，喂，你见好就收吧，这可是我的初吻。宋林愣住了，一脸震惊，你从来都没交过男朋友？他气鼓鼓的，那不然呢？所以能亲成这样就不错了，不行的话你教我啊。宋林觉得他生气的时候好可爱，脸颊鼓鼓囊囊的，像小松鼠一样，他像是着魔了一样，下意识回了一句，好，我教你。话落刚落，两人都愣住了，宋林才反应过来自己说了什么，顾南生则是笑眯眯的把嘴唇凑过去，宋老师，你说吧，要怎么教？你不会是怂了吧？男人是最经不起激的。宋林眼眸微眯，用手指挑起
起他的下巴。谁说我怂了？话落，他低头吻了上去，他吻得很温柔，唇瓣碾过顾南生的嘴唇，带着几分疼惜。顾南生勾住他的脖子，笨拙地回应他。宋林不知道自己什么，被顾南生压在了沙发上。女人伸手去解他的衬衫纽扣时，他一下子清醒过来，一把按住他的手。是不是太快了点？顾南生喘着气，眼里多了几分欲望，眼尾泛红。快吗？我可是从18岁等到28岁。他等了10年，现在恨不得立马就把宋林身上的衣服都给扒了。宋林轻笑了一声，搂着他的腰，细细摩挲着，安抚道：“别急，我们慢慢来。这种事太急，对你来说没好处。”顾南生翻了个白眼：“你是我垂涎了10年的男人，你觉得我睡了你有没有好处？”宋林一双丹凤眼危险的眯起：“所以你追我只是为了睡我？那睡完这一次，我们一拍两散？”才不是！顾南生立马反驳，重重在他唇上亲了一下：“那你说我们现在算什么关系？”宋林修长的手指划过女人的眼角，勾唇一笑：“你说呢，女朋友？”其实他并不排斥顾南生，甚至很欣赏他的工作能力。刚才接吻的时候，他发现自己好像有一点点心动，那种久违的心脏酸酸甜甜的感觉。顾南生听见那3个字，愣了好久。他这种不真实感，好像自己做了10年的梦，有朝一日终于实现了。他用没肿的那半边脸去蹭了蹭宋林的脸颊。你说我是不是在做梦啊？你要不掐我一下？宋林看着他笑道：“不用掐，还有一种方法能验证。”顾南生好奇地问：“什么？”宋林掐着他的下巴，又吻了上去。宋林回家的时候，外面突然下起了雨，他车上没放伞，下车准备快速往门口跑的时候，又看见了那个熟悉的身影。江雪柔蹲在门口，身体已经被雨水浇湿了，可怜巴巴的。他一看到宋林，立马站了起来，无措的像个孩子，小心翼翼地拉住他的衣角。阿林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动手的，但是我今天晚上气懵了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宋林扯开他的手，拿出钥匙打开门进去。他高大的身形挡在门口，冷冷道：“你该道歉的人不是我，别在这站着了，回去吧。”说完，他直接关上门。宋林洗了个澡出来，江雪柔还在门口站着，一直淋着雨也不躲。宋林原本没打算搭理他，但是在床上翻来覆去的，就是睡不着。他低声骂了一句，最后还是下了床，打开门让人进来。江雪柔进来的时候，明显被冻得瑟瑟发抖，却还是笑得很开心。阿林，我就知道你不会不管我。宋林拿了一套自己没穿过的睡衣，虽然大了些，但好歹是干净的。他把衣服和干净的毛巾直接放在沙发上，冷漠道：“去洗澡，感冒了我不管，你只能在这睡一晚，天亮之后立马走。”江雪柔很不甘心：“阿林，我是真的喜欢你，你为什么就不能相信我一次？”他语气卑微：“你跟我回去好不好？我发誓，我一定会对你好的，你想怎么对我，我都不会有意见的。”他从淋湿了的宝宝里拿出一个精致的礼盒，打开后里面是一块几百万的男士手表，那是他之前一直想要的生日礼物。其实他买得起，但他就是想让江雪柔送给他。但他也挺别扭的，就是不明说自己想让江雪柔送他，时不时会在江雪柔面前提一嘴这块手表很好看而已。原来他一直都知道自己想要啊。江雪柔像献宝一样把手表递到宋林面前：“阿林，你看，你一直想要的手表我也给你买了，以后你有什么想要的东西我都可以买给你，你跟我回去好不好？”宋林看着他，表情更冷了。听过一句话吗？迟来的深情比草贱。江雪柔，我希望你不要再做这种自我感动的事情，你爱住不住，不住就出去，记得把门关好。宋林越过他，径直回了主卧。关门的时候，他听见什么东西掉落在地上的声音，但他没管关上门就睡觉了。隔天起床时，宋林闻到了一股食物的香味，从房间里出来，刚好看到江雪柔端着早餐出来。他有些笨拙地笑了笑：“我手艺没有你好，不过看起来还可以，你尝尝。”他把小米粥往宋林那边推了推。宋林瞥了一眼说：“你自己吃吧，我不喜欢，不过你得吃快点，我准备上班了。”江雪柔的笑容再次凝固在脸上，她失魂落魄地吃了几口后就吃不下了。宋林让她出去，然后锁上门，准备上门，没想到一转身就看到了风尘仆仆赶来的沈继川。沈继川看到宋林，恨不得杀了他，但是他第一个走向的人是江雪柔。沈继川从口袋里拿出一枚戒指，上面点了一颗小碎钻，他很认真地说：“小雪，这回我给你买了钻戒，你是不是就能答应跟我在一起了？”江雪柔一脸厌恶地皱起眉头，直接打掉他手里那枚戒指。我说了多少遍了，让你不要再缠着我，你烦不烦？滚啊！说完，江雪柔整理了一下表情，看向宋林，想说送他上班。宋林看了看沈继川，又看了看江雪柔，说道：“我现在面对你的心情跟你面对沈继川是一样的，所以别再来缠着我了，我不想再看见你。”话落，江雪柔的脸色刷一下变得苍白。宋林到公司后，顾南生突然从背后拍了他一下，趁他转头的时候偷亲了他一下。宋林无奈又宠溺地看着他，公司人多会被人看见的。顾南生毫无顾忌：“怕什么？老娘就是要让他们都知道我追到你了。”他抓起宋林的手和他十指紧扣，不到半天的事情，宋林和顾南生的恋情就传遍了整个公司，就连向红宇也专门跑过来八卦。在宋林不愿意透露两人是怎么在一起的细节时，向红宇气得牙痒痒。行，你这么小气，那等你结婚，我份子钱非得少200块钱才行。宋林丢下2个字：幼稚。宋林约了顾南生晚上去他那吃饭，他亲自下厨，向红宇也非要去凑热闹，当电灯泡。3人到了家门口，还有说有笑的，完全没注意到角落里藏了一个人。沈继川死死
盯着宋林，面目扭曲道：“我都跟你说了，不要给我抢江雪柔。既然她不愿意跟我在一起，那你就去死吧！只有你死了，她才会跟我在一起。”沈继川在宋林拿出钥匙开门的时候，从花坛里冲了出去，手里锐利的尖刀直接朝他刺去。宋林，去死吧！宋林只感觉一抹银光闪过，他还没反应过来，顾南生已经挡在他前面了，替他挨了那刀。而江雪柔也不知道从哪个角落冒出来，用手死死抓着刀刃，还阻止了沈继川把刀刺得更深。宋林反应过来后，一脚将沈继川踹飞出去，然后接住了往下倒的顾南生。向宏宇急忙冲上去制服，准备逃跑的沈继川用花盆把人砸晕之后，立马报警。宋林捂着顾南生的腹部的伤口，手指都抖：“生生，你不要吓我，你坚持住，我现在就送你去医院。”他抱起人急忙上车，开车往医院赶。从头到尾他都没有看过江雪柔一眼。江雪柔低头看了一眼手掌，2只手掌都被刀划开，伤口深不见底，肉已经往外翻了，血一直流个不停。如果是之前，他早就喊疼了，可现在再疼也疼不过他的心。江雪柔呆呆地看着宋林离开的方向，他也受伤了。可是宋林不会再回头看他了。宋林把人送到医院后，就一直在手术室外面等着，在心里祈祷了千万遍之后，终于等到医生出来说了一句：“伤患没有大碍，很快就会醒。”宋林瞬间松了一口气，一直在病床边守着顾南生。顾南生醒来后，宋林说的第一句话就是：“你傻不傻？谁让你往我面前站的？你不要命了是不是？”他很生气，看到顾南生中刀的时候，比他自己挨一刀都痛。顾南生笑得没心没肺：“你可是我喜欢了10年的人，我怎么舍得你受伤呢？”他伸手揉开宋林紧皱在一起的眉头，笑道：“不要这么严肃，我伤口有点疼，能不能要个轻轻止痛？”宋林瞪他：“你还有心情开玩笑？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”说是这么说，他还是凑上去亲了一下。他给顾南生倒了一杯水，喂他喝完后，后怕的说道：“以后有任何危险的情况，你只能往我身后躲，不准冲在前面，听见没有？”顾南生笑嘻嘻道：“遵命。”顾南生在医院养了大半个月的伤，一出院，宋林就把他所有东西都搬到自己家，让他过来跟自己一块住，自己更方便照顾他。他笑得有些不好意思，但眼里都是得逞。宋老师，我们这样会不会太快了？宋林捏了一下他的脸颊，在他唇上轻啄了一下，得了便宜还卖乖。沈继川因为蓄意杀人被逮捕，判了15年，而江雪柔从那天之后就再也没有出现在宋林面前，但他偶尔能在一些角落看到他，他只远远看着，没有上前打扰，所以宋林就当没看见。宋林和顾南生正式开始同居。顾南生伤口彻底痊愈的第2天，就爬上了宋林的床，直接把人吃干抹净。宋林发誓要睡回来，毕竟他们俩来日方长。